恩格尔系数放中国能管用吗？那老恩格尔天天嚼点干巴面包，他吃得明白吗？他尝过薯片加猪肝蒜片吗？薯片的味道中和猪肝的脏器，蒜片又能解腻，脆脆的薯片结合绵软的猪肝，这么丰富的口感，他吃过吗？皮蛋捏碎和面糊一起裹着小酥肉炸，外酥里嫩，面糊的咸香汇着皮蛋的特殊香气，还汁水丰富。蛋挞冻完几个小时再拿出来，外皮酥脆，内心已经变成了软糯的冰淇淋。放在小馒头，加入适量的牛奶，微波炉高火1分钟，或者空气炸锅180度10分钟，吃起来一整个糯叽叽麻薯。还是那句话，恩格尔他吃得明白吗？